Hello， 姐妹们，今天要给大家看一只会自己避暑的小猫咪。这是我刚买的冻货，我让我家猫咪咪就趴在这不动了。我天，今天非常热，30多度，让我家猫就自己主动与冻货趴在一起，是不是能降温呢？咪咪，自己主动给自己降温，与冻货趴在一起。30多度，给自己加了几个冰袋儿。凉快不凉快，咪咪？听说你是大会，看着冻货，知道和冻货趴在一起，给自己降温。哇，你好安详啊，趴在这里，好乖，乖乖乖。